各位企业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象棋场解说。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盘棋友推荐的街头牌局。这一盘棋局黑方有点嚣张，目前呢仅有前线两个卒可以做杀，无非就是这一步平底卒这样的杀棋。但红方这边虽然是人强马壮，但你会发现好像红方的车马炮压根守不住黑方的这一步平卒这样的杀棋。那在当前局面下，如果红方想要守得住这一步绝杀的话，必须得有一个强大的思路，就是呢把红方边路的炮腾挪到四路的内线过来，用马当炮架用，守住这一步平卒杀。但问题的关键就在于红方有这个高兵挡住了去路，所以一开局红方还要想尽办法弃掉这个高兵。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此局红方到底是如何去对弈的。首先呢，一开局看盘面，红方的双车压根没有照杀的余地，又被象跟自己的马挡住了去路，无法平车点将来招将做杀，唯一能够够得到将的就仅有这两个兵。那第一步棋红方的阵手是平兵过来送兵一将，有些棋友会认为我这边呢左边有双车，为什么不能平兵扛势来围剿呢？如果这么一走，黑方一旦平将之兵，你虽有双车，再怎么点将都好，压根呢没有照杀的余地，你这个炮还是被士挡住了去路，无法平炮过来牵制，一旦这么走毫无胜算。所以第一步棋红方唯一的出路是选择平兵来将。黑方现在有称士或平将吃兵两种变化。如果黑方这一边呢选择上士吃兵，那么就非常简单了，红方平兵扛势送兵将围剿。如果下老将，我利用霸王车的优势进车将，就可以构成车兵的困杀，毋庸置疑。所以黑方这里呢别无选择，只有平将吃兵这一步棋可走。但一旦这么走，红方自有妙招。这边进车将，黑方就下将，我再次车将，把老将呢给引下去，因为上将的话我双车就是困杀的一个机会。那这里呢老将一旦腾挪下去，我再次倒腾双车的位置，通过车将的手段把老将呢再次勾上来，紧接着呢巧妙掏底将来破黑方的花心卒。你现在呢只能平老将，我再次平车将。对黑方来说，如果平将的话，我一旦退车吃中卒，黑方肯定要败。那如果黑方这一边呢弱势也没有意义啊，红方平车扛势将，你只能平将开来，我刚好呢又是双车错，必败。所以相当于此局一开局，红方第一步棋选择平兵将的时候，黑方是不能试掉红兵的，红方有平兵扛势利用双车围剿的机会。所以黑方这里呢唯一的出路只能平将吃兵，这一步棋可走，也是黑方的正手。那这时候红方呢就可以发挥高兵来围剿。现在呢底边有炮，黑方老将下不去，只能平将占中。但棋面至此还不是很明朗，对红方来讲，现在呢这个高兵又该何去何从呢？为了弃掉这个高兵，红方想出了另外一个办法，就是平兵将。逼黑方平将之后，继续呢拱兵送兵做杀，把老将呢引回中路。一上手呢相当于红方连弃了两个兵，那现在四路的内道就疏通了。红方如果有机会甩炮到内道的话，就可以守住黑方的这一步平卒将的杀棋。那些红方呢再次平兵扛势为时不晚。对黑方来讲，有平将或士兵两种变化。如果黑方这里试掉红兵，红方又会何去何从呢？好像现在这个炮疏通了，但是呢你先摆炮过来，感觉呢守住了这条内道，但是呢起不到任何作用，因为黑方可以平将挡住炮面，你照样呢还是拦不住
黑方的这一步平底诛杀。你马要被帅所伤练不能动，面对黑方的平诛杀棋，红方呢肯定要输棋。但红方这里呢，眼看你称势，却另有妙手来解围，就是退炮一将。对黑方来说，如果下老将的话，我利用双车的优势，进底车就可以构成车炮的困杀，肯定要败。那这里呢，黑方如果不下将，选择下象吃炮呢也没用，我平车照头将又可以破掉黑方的花心卒，必败无疑。所以在当前局面下，黑方面对红方炮将的杀棋，仅有下士机步棋可走。那红方呢就进车点一将，黑方吃士，我退高车就可以利用车炮来照将抽杀了。谢黑方这一边呢，一下将也好，弱势也罢，其实都一样，红方都可以平车将来灭掉黑方的花心卒，一旦卒一丢，黑方肯定要败。那这也是呢，刚才红方这一边选择平兵扛士之后，黑方这里试掉红兵的一个变化。那这里呢，既然不能吃兵，那如果呢选择平将吃兵呢？在走这一步棋之前，我们先看一下黑方平将开来的变化，远离红方兵的牵制怎么样？如果这么一走，其实呢也起不到任何作用，红方这手就可以弃兵照将来围剿。对黑方来说，老将下不去，你如果相掉红兵，我平车一将就是当局的闷杀，必败。所以黑方这里呢迫不得已，只能接受红方的这个兵。但是呢，一旦这么走，红方车将为时不晚。黑方这里呢，仅有称势这一步棋可走，红方这个炮就可以平到勒到，形成一道防线了。这样一来，黑方呢双卒就没有照杀的余地。而这时候呢，对红方来说，这么一走，黑方仅有平将挡炮面这一步棋可走，还是伏有一步平底卒的绝杀。但红方呢，果断平车扛士将，逼黑方走位。那这里呢，对黑方来说，这时候如果选择下将吃炮的话，我双车已经错开了，刚好有双车错的杀棋，黑方肯定要败。所以迫不得已，仅有挡象这一步棋可走。但一旦这么走也没用，红方大挡平车扛象一将，黑方现呢，如果下将吃炮，我一旦退车破掉黑方的花心卒，黑方肯定要败。那你如果平将来吃掉红方的车呢，也毫无意义。红方现在只要退炮就可以了，利用炮马形成一道防线，待会随时呢可以通过抬高车来点将抽吃掉黑方中路的卒，黑方只要卒一丢，肯定要败。那这也是呢，红方这边选择平兵照将之后，黑方平将开来的变化。那刚才已经说过了，失掉红兵又不行，现在呢仅有一步棋可走，就是平将吃红兵。但一旦这么走，棋面还不是很明朗。现在红方呢炮还是无从发挥呀，所以呢只能指望双车来牵制。这里红方呢又要继续调整双车的位置，通过车将的手段把老将引下去。我再次车将，黑方下将之后，通过双车的联动，逼着黑方呢老将腾挪位置。那现在老将勾上来，红方压根呢也没有反杀的一个可能，所以红方呢要继续调整双车的位置，继续呢逼黑方下老将。那这时候呢，红方双车已经调整到位，现在呢红方走了一步大胆的棋，就是呢平车一将来送车。对黑方来说，如果平老将的话，反倒要败，因为呢我进车一将，黑方只能下士，我进车卡士将，老将就得上来，我掏底将又可以破掉黑方花心卒，黑方呢直接散了架。所以相当红方这边平车过来照将，黑方现在将不能动，只能试掉红车。那红方呢平白无故弃车，有何目的呢？现在呢好像一时半会也没有反杀的可能呀。但红方呢主要的目的就是想尽办法让炮平到勒到，来守住黑方的这一步平除杀。所以这时候呢，红方呢巧妙进车将来牵制。
对黑方来说，现在只能上老将，红方呢就掏底将来送车。那黑方为了挡住炮面，肯定不乐意，直接平将占中。那红方呢就再次平车来送车将。如果现在平将的话，我就可以退车吃花心卒了。所以黑方迫不得已，只能接受红方的这个车。那红方再次平炮来守内线，为时不晚。为了这一步平炮守内线，红方果断弃掉了双车，可以说是让人意想不到。但是呢，却又不得不这么走。那现在黑方这边眼看双卒无法照杀，但好在有边卒来围剿，只要让这个卒拱过河来杀棋，对红方来讲十分不利。那红方现在又该何去何从呢？对红方来讲，现在如果进马来抓卒的话，其实是行不通的。很多棋友一开局都看出了这一步棋，但是呢，你会发现黑方平底卒一将，红方只能退炮吃卒，刚好人家借将助攻，攻底卒将就可以形成困逼。所以对红方来说，进马的这一步棋恰恰是个败招，黑方有借将助攻反杀的机会。那这时红方呢，唯一的办法只能赶紧拱兵过河来挡将面了。但一旦这么走，黑方就拱卒过河。对红方来说，现在平兵来不及，因为一旦挡住了炮面，黑方还是有平卒的绝杀。所以呢，红方呢要先把炮抬到过河的这个点位上。这一步棋呢，多退一步都不行。那黑方呢，赶紧平卒过来。对红方来讲，这手千万不能大意。如果继续执意平卒想来挡将面的话，却发现根本行不通。黑方有一步平卒抓炮弃卒的妙手。现在红方这个炮又不能逃，这里呢退炮的话，黑方就继续拱卒捉炮，肯定是毫无意义。那有些棋友会认为，这里不就可以相掉黑方的高卒吗？但一旦这么走，又中入了黑方的圈套。黑方平底卒一将，红方呢只能退炮来吃底卒，人家借将助攻拱底卒，照样是当卒擒王的绝杀，必败。所以相当黑方这边呢，一旦选择平高卒过来的时候，红方是来不及平高兵挡将面的。那这时候红方又该如何解围呢？这一边红方唯一的正手是先进马挡住中路的将面，这样一来棋面就有所不同。你现在平卒将压根就没啥威胁了。那你如果平卒来抓炮，我就相掉黑卒，黑方也没有借将助攻反杀的余地。所以黑方这手呢十分无奈，只能拱卒下来围剿。那红方呢就平高兵来挡将面，黑方继续平卒，红方呢完全可以置之不理，直接平高兵就可以了。而对黑方来说，这里呢在当前局面下，如果直接拱卒来捉红马的话，红方平中炮一将，逼黑方老在走位，就可以退炮打掉黑方的花心卒。只要花心卒一丢，黑方直接散了架，反倒要败。所以呢，到了这个盘面，当红方平兵占中之后，面对平炮将吃掉花心卒的机会，黑方来不及拱卒来捉红马，唯一的办法只能呢先平老将，避其锋芒。而一旦这么做，红方这手呢先炮兵无杀，只能继续调整马的位置，待会进马来捉黑方的花心卒。而对黑方来说，现在呢平卒将肯定是毫无意义，压根呢没啥威胁，照样呢只能指望这个高卒来围剿。现在有拱卒抓马或平卒抓马两种变化。如果选择平卒抓马，其实是抓不到的，看似挡住了炮面，又可以白打这一匹马，实质不然。红方把马往前一跳，又可以踩黑方的花心卒。你现在这个卒呢，给红方的炮充当了炮将，你就没有平底卒将的这一步杀棋。黑方呢，一旦这么走，输得非常快。所以黑方这时候肯定不乐意，只能拱卒下来抓红马。这样一来，你这一匹马就被焊死住了。但是好在红方呢，可以选择进马，走成连环马，形成联动。看黑方呢何去何从。黑方现在呢平底卒无杀，红方可以退炮吃卒，压根呢毫无意义。这里黑方呢又该何去何从呢？这里呢
黑方如果平卒将的话，我退炮吃卒是反将炮将且杀反杀，你是来不及攻抵卒围剿的，也没有平卒吃炮或吃马的机会，肯定要败。所以黑方这里呢，迫不得已只能平卒接受红方的这一匹马，下一步棋拱卒来杀棋。但红方这时候呢，也不能大意，如果说退马踩掉黑方的高卒，那黑方这里呢，现在双卒只要按兵不动，你这一匹炮马就被双卒给套牢住了，你仅有这个高兵可以做杀，压根呢也没啥威胁。一旦这么走，双方呢顶多就是一盘和棋。但好在红方呢有一步退马吃花心卒的机会，这一走棋面呢就实质不同。现在黑方这边呢只能赶紧平卒来一将反捉红方的马，但红方这手呢也不能急于求成来退炮吃底卒，因为这么做的话，黑方借将助攻，拱卒吃炮将，逼你平帅之后，白打红方的这一匹马，双方这么一对，就是一盘和棋的局面。所以当黑方这边呢平卒过来围剿，红方呢要赶紧平帅，你现在平高卒过来，压根呢就没啥威胁了。反倒红方随时呢要退炮吃底卒，只要黑方卒一丢，肯定要败。那黑方这时候肯定不乐意，只能用卒吃掉红方的马，不然被红方的马得以解脱，黑方呢还是在劫难逃。但是现在平卒吃马也毫无意义，我一旦上帅吃黑方的中卒，你会发现红方有炮高兵的存在，在定式长局中就可以呢巧胜黑方的单式象。这里呢只要制服黑方的这个高卒就行了。那制服高卒的手段也是非常简单呀。先我一上帅，黑方要么动将走闲，或者落象走闲棋，红方呢就飞个象，挡住黑方平卒帐中。你这个卒呢拱下来又不行，平卒也不行，现在呢只能继续飞象走闲。红方呢就调整帅的位置，黑方落象，红方呢就上了帅，待会呢用帅来当炮架用，把黑方的卒给消灭掉之后，就可以形成一个炮高兵必胜单式象的一个局面。不管红方有没有这个象都好，都是一个定式的必胜局。